先带恁来看苏宁全公主的选拔，昨暝是进行上届精彩决赛，25位的这个佳丽展现真好的走秀，才艺以及演说，结果是由来自台北体育动态艺术学系三年的洪佳丽来得到冠军，将要担任所有观光的大赛。苏宁全昨暝进入了上届高调宁全公主选拔决赛重头戏，佳丽提出了因上届好本事，不管是走秀、才艺还是演说竞赛，拢展现创意，提出上届好一面，希望得到评审的佳意。今年佳丽评审的水准拢比往年要搁较悬，真歹来分出关家。经过激烈的竞赛以后，结果又来自台北青衣动态艺术学系三名啊，身高168公分，体重45公斤，体型真好的洪佳丽来得到冠军，笑容相当的甜蜜，问答甲讲话拢相当适当，台风嘛真稳健，将担任所有观光大赛。代言行销所有观光以及农特产，并且前往日本的石原市来进行观光交流。那么今年冷泉公主的参赛者基友们评审老师哈和评理评价都非常的高哈，都非常的优秀。那么我们说冷泉龙娜姐哈，都冷泉公主未来担任我们说真的观光大使哈那么替地方我们说真的农业业地方产业哈能够担任亲善大使到日本双处来互相这个交流访问。另外第二名是中书翻译工作李玉玉，李第三名则是陈陈爱，是前三名当中唯一的基隆人。伊所过去来担任体育老师，因拢讲冷泉是因的相爱，嘛乎因的皮肤更加柔嫩加水。宜兰新闻记者赵世林采访报道。